迎来到龙妈小厨。今天我们来做葱油手撕鸡，不加复杂的配料，直接大块吃肉的那种。其实做起来并不难，唯一要注意的就是火候与时间。这些是主要的材料。这次我用了4根鸡腿，其实也可以用其他的部位，但是鸡腿肉的口感比较好。往鸡腿撒盐，不是为了腌制鸡腿，而是用盐来杀菌。给鸡腿按摩按摩，大概10分钟后冲洗。现在充分的利用这段时间来准备姜葱。葱分别切段和切丝，葱丝切得越细越好，一定要小心手哦。葱段和葱丝分别放在2个小碗里。切几片姜，拿1半的姜片再切成丝。把小洋葱的2头切掉，剥皮后再这样切成4份，对半再对半。把葱段、姜片和小洋葱放一个碗里，把葱丝和姜丝放在另外一个碗里，加点水，这样能让葱丝变得弯弯的，看起来更好看了。认真的清洗鸡腿，倒出来的水脏脏的，可以再清洗一遍。开大火烧水，水的量要完全的没过鸡腿。水沸腾后，把小碗里的姜片和葱段倒进去，再把鸡腿放进去。上面浮着的白泡沫是血水和油的混合物，可以把多余的泡沫撇掉。调成中大火煮5分钟，有空的话继续撇泡沫吧。5分钟后盖上盖子，关火焖15分钟，这样煮出来的熟度和嫩度都刚刚好。时间快到了，倒一盆凉水或者冰水，把鸡腿从锅里捞出来，泡个冷水澡。过冷水的作用就是让鸡皮更加 Q 弹水嫩，紧致每一寸肌肤。当鸡腿在泡冷澡的时候，我们来做酱汁吧。添加生抽、蚝油和糖，搅拌搅拌。热锅加油，倒入切好的小洋葱，中火爆香，翻炒一下就可以关火了。把锅内的热油和小洋葱倒进刚才调好的酱汁里，再添加一点麻油。这个时候鸡腿也凉透了，给鸡腿去骨。你看这肉多嫩滑！去骨后，把细嫩的鸡肉用手撕成细细的条状，待会儿调料的味道就能充分的吸进鸡肉里面。靠近鸡骨那儿有很多筋，这些就不要了。4根鸡腿能做出这么多的肉。添加刚才调好的酱汁，撒上芝麻，最后添加姜葱。一份清爽不油腻的夏天开胃菜就完成了。鲜嫩的鸡肉配上清香的葱油酱汁，一口下去，满满的幸福感。如果你也喜欢这期的视频，请点赞、关注和打开小铃铛哦。我是龙妈，我们下期再见。